他们说的都是韩语，他们要是偷偷夸我这帅哥，我都听不到。这个真的感不感觉很香？帮你们下着雪吃这个，省下了一张去延吉的机票，绝了绝了！他退役了，金枪鱼饭团退役了。下班了，朋友真诚动人心，我是你的朋友闯。冬天来东北，今天我在沈阳吃西塔，不是延吉去不起，而是西塔更有性价比。听过很多去过延吉的朋友说，西塔不比延吉差。如果你不是去旅游的话，西塔的吃的完全就是够用了。然后平时呢，因为我吃辣白菜会不舒服，所以说我其实很少来这边吃饭。今天为了给你们展示一下，咱们大概花100元逛市一下，看西塔都能吃到什么。有小吃，有店铺。走，每次来西塔的呢，不能放过的，应该很多人跟我一样。就是这个湿润堂，他们家那个金枪鱼特别好吃。还有金枪鱼饭团吗，姐？就爱吃这个，每次来都这买。多少钱来着？你家这个应该是卖的最好的吧？走了啊。然后这边有韩国大清超市，你们可以逛一逛。下一个去南平小吃买它的豆饼小鱼儿。而且今天西塔下雪了，更有那味儿了。你们看这多漂亮！能看到雪吗？这个真的贼漂亮。西塔的好吃的真的特别多，鸡骨锅、部队火锅、烤肉，好多。那就等你们来西塔这边的吃吧。莫名其妙到了南平小吃屋，现在怎么还有榴莲鱼饼？给我来个巧克力的，来个榴莲的，来个红豆的。11好。这个怎么能分得清啊？行吧，我也我也听不着，就这样吧，我看着吃吧。谢谢。下一个去吃鱼饼，这边的小市场就是那种小吃，性价比很高。这个下雪的天气喝一碗鱼饼汤太舒服了。来份鱼饼啊，几块？10块钱。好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米肠吗？德善的店好像很有名。这个一会儿来一份，谢谢。你好，你好，我想吃那个米肠啊，你知道我？我竟然都这么有名了吗？我来个米肠，我没吃过这个。我就天天看你视频，我说啥时候能来我这儿啊？你知道为啥我不来西塔吗？我有的时候吃辣白菜想吐就会吐，我生理不适。但我最近被米村拌饭治好了。来个米肠，还有什么推荐？米肠加鱼饼也很好吃。鱼饼也减一份吧，这也好吃。我给你来半条，你尝尝，我请你吃。哎，不用请，不用请。哎呀，我太喜欢你了。哎，感谢。我也很开心你来我这儿。你们家店的名字就很好听，看着就好吃。酱汁鲈鱼。哎，这个米肠一直拿它是黑米还是说里面有血？它是糯米和猪血做的。有猪血是吧？咱这都是粗的米肠。你们馋不？来沈阳来美女老板这儿打卡啊，家人们。哎呀，大家都特别捧场过来拍。这个下雪这么吃好有感觉，你们看。我老看你视频。真的老看。这章鱼肚特别 Q 弹。这个肉好厚啊。炸鸡爪7块钱一个，虽然说贵点，但是都特别的厚实。不是7块，在这边不算贵。泡菜来的。泡菜不用，这个不行，这个是我的禁忌，这个不能吃。我这个看着也好吃。考哥的粉丝来要那个送年糕啊。真假？这个怎么看着这么香啊？这一些多少钱？年糕和章鱼肚都是我送你的啊。哎，不用。别跟我客气，不该算，要不你也不好意思。我不送你，我也不开心。行，互相尊重，我理解。以前我都会多付，有人送我反而会付的更多。下次来不一定啥时候了。好，拜拜。哎，俺就跟这哟，拜拜。能被认识真的很开心，把沈阳男明星打在公屏上。做互联网就是当你突破这个次元壁的时候，你会感觉太开心了，一种成就感。走，卷饭家族，你好，都有什么推荐吗？那来个蔬菜的吧，我尝一尝。买了好多好吃的，给它架起来吃。他们说的都是韩语，他们要是偷偷夸我这帅哥，我都听不到。这个真的好香啊！这个是他们家的那个饭团包饭，这个是蔬菜寿司，然后这个是小鱼饼，这个真的感觉很香。啊，这应该是榴莲的，它是没有榴莲肉那种的感觉。这好像是巧克力的，这贼好吃，绝了！巧克力和红豆可称。尝一尝这个，我觉得他们家这个特别可爱。来一口。这个米口感特别好啊，辣白菜五花肉吧。这是牛肉的，而且它这个外面特别多汁水。这个叫什么来着？就这个烤牛肉豆皮包饭。这太好吃了，豆皮包饭太好吃了。
它那个豆皮特别香，里面有汁水，然后那米饭粒粒分明的。来口鱼饼汤试一试，这也好漂亮。这横切面真的很漂亮。我有个想法，给它蘸一下这个辣酱汤，这得老好吃了。哇，这个真的超好吃。对了，咱们怎么把德善家的给忘了？这个章鱼爪特别 Q。好吃啊！这个长条的叫鱼什么我也忘记了。年糕，你看着特别红，但它其实不怎么辣。这个米肠真的看着贼好吃。哇，这米肠口感特别好，糯糯的，然后确实没有猪血的腥味儿。来瓶水喝味。这一口太香了，往里面下着血吃这个，绝了绝了！这啥呀？这是！他退役了，金枪鱼饭团退役了。这个鸡爪的口感呢，不是那种特别糯、特别脱骨那种，它是有点嚼劲，然后但是酱汁是很入味的那种，就是适合慢慢吃、慢慢嗦。我感觉现在这个要是泡个面，那可老香了。再来口鱼饼。感谢米孙拌饭治好了我的敏感胃，不然我吃韩餐真的很敏感。我感觉这样有点老香了。给大家再补充一下，现在我所在的这家，他们家那个豆皮包饭真的非常好吃，然后这个10人堂的金枪鱼饭团也非常好吃，他们是属于那种比较复合的味道，然后就很好吃。金枪鱼饭团，德善家名不虚传，确实也好吃。哎呀，外面这个雪真的特别漂亮。就在这个环境吃了饭，啊，拜拜。啊，下班了，那今天这顿饭就到这里了。有想来东北玩的朋友，不要忘记1键3连加关注。那个豆皮的怎么能那么好吃？